天天下大雪，把小萌也放到这个房间来了。小萌天天一个人在那边太冷了，刚过来还有点不习惯。给小萌一个猫条，吃吧。他们都没有猫条吃，以后就住在这边了啊。萌，吃。不要生气了，以后就住在这里了啊。来，吃吧，吃吧，别客气。小王来，给你送好吃的了。哎呀，外边太冷，小王也不肯出门了。好吃吧？开心，好点没？开心现在好多了，我们吃药了啊。我们先吃这个盐酸多烯环素片，2个小时以后才能吃阿莫西林。来，搞点猫条垫吧垫吧。大口。给你吃一点。来，开心，开心，来吃猫条。开心，来。来。哎呀，来。可以了啊，我们开始吃药。开心最乖了，别动别动，嘴巴张了。真棒。哎呀，糖糖，开心，待会儿单独搞给你吃啊。刚刚忘记了，开心感冒。来，大口。6等到底吃不吃？来，搞了吧，黑熊怪。